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光环背后的真相，赵丽颖如何顶住质疑走到今天？在中国娱乐圈，出身往往决定了一个演员的起点。许多知名演员来自艺术世家，或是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、北京电影学院等专业院校。他们在一开始就拥有了扎实的表演功底和丰富的资源。然而，赵丽颖的经历却与之完全不同。她出生在河北廊坊的一个普通农村家庭，没有显赫的家世，也没有接受过系统的艺术训练。这样的出身在光鲜亮丽的娱乐圈里，几乎意味着没有任何优势。赵丽颖的童年可以用普通甚至平凡来形容。她的家庭条件并不优越，父母都是再普通不过的劳动者。在这样的环境中成长，她从小就懂得努力二字的重要性。农村的孩子往往比城市的孩子更早学会自立，而这种生活背景也潜移默化地锻炼了赵丽颖坚韧、不服输的性格。在同龄人沉迷于都市的繁华时，她却需要面对生活的质朴与局限。她没有条件去上昂贵的舞蹈班、声乐课，更不可能像很多星二代一样，从小就被父母送到国外接受系统化培养。但正是这种差距，让她比别人更渴望机会。改变她命运的是2006年的全国性选秀节目《雅虎搜星》。那一年，她只是一个普通的年轻女孩，却凭借清纯的外貌与真诚的表现，在众多选手中脱颖而出。最终，她赢得了冯小刚组的冠军。这个结果不仅让她站上了更大的舞台，也为她打开了进入娱乐圈的大门。对于赵丽颖来说，这并不是一场偶然的幸运，而是她对命运的一次主动把握。在那个年代，选秀节目成为草根逆袭的舞台，无数普通年轻人通过电视屏幕向全国观众展示自己的才华。赵丽颖就是其中最具代表性的一位。她没有华丽的背景介绍，没有耀眼的学业经历，靠的只是自己真诚的笑容与质朴的气质。农村出身的标签，最初对赵丽颖来说是一种质疑。有人认为她缺乏专业训练，很难在高手林立的演艺圈站稳脚跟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一身份却逐渐成为她的独特优势。一方面，她代表了千千万万普通女孩的梦想。观众在她身上看到的，不仅是一个演员的成长，更是一种如果她能做到，我也能做到的可能性。她身上那种从泥土中生长出来的生命力，给了无数人共鸣。另一方面，这种草根逆袭的故事极具传播性。媒体在报道她时，往往会强调她的出身背景，称她为草根女神。这种人设不仅增强了她的亲和力，也让她在竞争激烈的娱乐圈中拥有了独一无二的辨识度。与赵丽颖同期出道的不乏毕业于北影、中戏的专业演员，他们有着扎实的台词功底、系统的表演理论以及广泛的校友资源。相比之下，赵丽颖的劣势一目了然。她没有专业训练，初期在镜头前显得生涩，甚至被质疑不够专业。然而，这种差距也激励着她更加努力。她没有选择退缩，而是通过一次次小角色的积累，不断磨练自己的演技。从跑龙套、演配角，到逐渐获得更多重要角色的机会，她用自己的努力和坚持，逐步缩小与科班演员之间的差距。赵丽颖的经历不仅是个人奋斗的故事，更是一种社会意义的体现。在中国娱乐圈，长久以来存在着圈层壁垒，有背景、有资源的人更容易成功，而普通出身的人往往连进入的机会都没有。赵丽颖的出现打破了这一固有观念，她让观众看到，即便没有专业背景，也可以通过努力与坚持获得认可。她的成功鼓舞了无数怀揣梦想的年轻人，
尤其是来自普通家庭、缺乏资源的人群。在他们眼中，赵丽颖是逆袭的最佳注解，是梦想照进现实的证明。从农村女孩到全国选秀冠军，赵丽颖的起点虽然低，却凭借着一次关键的机会完成了命运的转折。她的经历塑造了她独特的草根逆袭形象，也奠定了她在娱乐圈的公众定位。正是这种与生俱来的亲和力与坚韧，让她在之后的演艺道路上，即便遭遇质疑与挑战，也始终能够赢得观众的支持。可以说，2006年的选秀舞台不仅是赵丽颖进入娱乐圈的开始，更是她草根逆袭传奇的序章。在2006年通过选秀节目进入娱乐圈后，赵丽颖并没有一夜成名。与一些出道即主角的幸运新人不同，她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只能在影视剧中出演配角，甚至是一些几乎没有存在感的小角色。这种境遇对于一个怀揣演员梦想的年轻女孩来说，无疑是艰难的考验。进入行业后，赵丽颖很快就感受到现实的残酷。彼时，娱乐圈流行的是瓜子脸、高鼻梁、大眼睛的标准美女形象，而赵丽颖圆润的脸庞、稚嫩的气质与当时的审美潮流并不契合。许多导演和选角团队在初见她时，第一反应常常是不够女主香。双引号，这种外貌上的刻板印象让她在角色竞争中屡屡受挫。别人或许因为五官立体、外形符合标准而顺利拿到女主角，而赵丽颖却只能被安排在丫鬟、妹妹、路人甲之类的位置。尽管如此，她从未因此抱怨，而是把每一次机会都当作学习和积累的过程。赵丽颖早期出演的许多角色，可能只有寥寥几句台词，甚至没有名字。例如在一些古装剧中，她常常饰演陪伴在女主身边的小丫鬟，或是背景中的小配角。这些角色虽不起眼，但她依旧认真揣摩人物，力求把人物性格和情感传达给观众。观众或许记不住她的名字，却会在不经意间被她的眼神、笑容或一个小动作所打动。这种对细节的把握，正是她在长期磨练中逐渐形成的表演特色。许多人后来回顾早期作品时才发现，即便在一群配角中，赵丽颖依然能让人一眼注意到她。在这段岁月里，赵丽颖经历了无数次试镜失败。她曾在采访中坦言，自己常常兴冲冲地去试戏，却在不到几分钟后就被告知不合适。这种打击不断重复，对任何新人而言都极具摧毁力。然而，她并没有轻言放弃，相反，每一次失败都促使她更加努力。她会回顾自己的表现，反思哪里做得不够好，并在下一次试镜中尝试调整。正是这种不断修正与学习的态度，让她逐渐积累了表演经验，也练就了坚韧的心性。尽管角色小，但赵丽颖的用心演绎常常能为作品增色。她饰演的小丫鬟不再只是背景板，而是充满灵气与真实感的人物。她演出的妹妹也不再是单纯的陪衬，而是有血有肉的形象。这种独特的表演魅力，让她在业内逐渐被部分导演注意到。有人开始认为，这个看似不起眼的女孩，或许蕴藏着不一样的潜力。虽然她还远未迎来事业的高光时刻，但她已经在一步步打下属于自己的基础。这段时期虽然艰难，却对赵丽颖而言极为重要。首先，它让她在不断的表演中积累了丰富的经验。许多演员因为出道即走红，反而缺乏从小角色磨练的机会，而赵丽颖正是通过这些微不足道的角色，逐渐磨出了演技。其次，这段经历塑造了她坚韧不拔的性格。面对一次次被拒绝，她没有气馁，而是咬牙坚持。这样的心理素质，为她日后承受更大压力、挑战复杂角色奠定了基础。最后，
这一阶段也让她保持了难能可贵的真实感。没有一帆风顺的光环，她更懂得珍惜每一次机会，也更能体会角色的小人物心态。这种经历反过来让她在饰演平凡角色时，能够带来更打动人心的表现。在娱乐圈的起步阶段，赵丽颖并未因草根逆袭的光环而走捷径，她经历了长期的默默无闻，演过数不清的配角，被无数次质疑不够格。然而，正是这一段看似暗淡的时光，成为她成长最关键的磨刀石。从小丫鬟到背景板，她用心演绎每一个角色，从一次次拒绝中，她汲取经验与勇气。这一阶段不仅让她练就了扎实的演技功底，也锻造了她坚韧的内心。可以说，没有这些年的小角色磨练，就没有后来真正闪耀荧屏的赵丽颖。在娱乐圈摸爬滚打多年后，赵丽颖终于迎来了属于她的转机。对于一个从农村出身，一路靠小角色磨练的演员来说，能够遇到真正的机遇尤为珍贵。而她的逆袭之路，也正是从几次关键角色的突破开始，逐渐走向主流视野。2011年，赵丽颖参演了琼瑶剧《新还珠格格》，饰演其中的晴儿。虽然这个角色并非核心女主，但晴儿的温婉善良、端庄大方，使赵丽颖第一次在观众心中留下了深刻印象。相比之前那些没有存在感的小配角，晴儿一角的戏份相对充足，角色性格也立体丰富。这不仅给了赵丽颖展示演技的空间，也让更多观众第一次真正记住了她的名字。许多人看完剧后评价道，这个晴儿很有灵气，眼神特别真诚。双引号，这部剧的成功为赵丽颖打开了知名度的大门。她不再是默默无闻的小丫鬟，而是有了稳定粉丝基础的年轻演员。真正让赵丽颖一跃成为一线小花的是2013年的《陆贞传奇》。在这部剧中，她首次担任女主角，饰演坚韧聪慧的陆贞。这部剧的成功可以说是天时地利人和，剧情、宫廷成长与励志的结合，契合了当时观众的口味。角色陆贞的人设与赵丽颖本人极为贴合，她身上那种不服输、从草根一步步逆袭的劲头，和角色的成长轨迹高度重合。演技经过多年小角色的磨练，赵丽颖的表演已经足够自然、细腻，把角色演得真实而动人。剧集播出后，赵丽颖迅速成为家喻户晓的名字，收获了大量观众的喜爱。媒体甚至称她是古装小花中的黑马，因为在竞争激烈的娱乐圈里，她几乎是凭空杀出，带着作品和口碑闯出一条路。虽然《陆贞传奇》让赵丽颖爆红，但这并不是单纯的幸运。事实上，在接下这个角色前，赵丽颖经历了无数次被拒绝和质疑。有人认为她脸太圆，不够女主气质，甚至怀疑她能否撑起整部剧。然而，她用行动证明了自己。为了更好地诠释角色，她花大量时间研究剧本，揣摩人物性格。在拍摄现场，她始终保持高度投入，即便是情绪戏，也能做到真情流露。正是这种专业态度，让她最终成功打破了外界的质疑。赵丽颖的走红，标志着她在娱乐圈的身份发生了质的转变。之前的她只能依赖配角展现灵气，而在《陆贞传奇》之后，她终于成为了真正的女主角。这种转变不仅意味着戏份增加、关注度提升，更重要的是，她拥有了选择角色的主动权。她不再需要接受所有角色，而是能够挑选更适合自己、更具挑战性的作品。这对任何演员来说，都是职业生涯中的重要里程碑。随着《陆贞传奇》的热播，赵丽颖草根逆袭的标签被进一步放大。观众看到了一个没有背景的农村女孩，凭借自己的坚持和努力，最终登上了荧幕的中心。她的故事极具励志意味，成为无数年轻人追梦的动力。
此时的赵丽颖不再只是一个演员，而是一个符号，代表着平凡人也能通过奋斗实现梦想。她的亲和力和真实感，使她与观众之间建立了极强的情感连接。从新《还珠格格》的小小亮眼，到《陆贞传奇》的全面爆发，赵丽颖完成了从配角到女主的关键突破。她的成功并非偶然，而是多年磨练与坚持的必然结果。这一阶段，赵丽颖不仅收获了事业上的突破，也逐渐确立了自己在娱乐圈的地位。她不再是那个被质疑不够女主香的女孩，而是凭实力赢得观众喜爱的演员。可以说，这段经历为她之后的辉煌奠定了坚实的基础，也是她草根逆袭传奇故事中最具代表性的篇章之一。经历了《陆贞传奇》的爆红之后，赵丽颖正式跻身一线小花的行列。但在娱乐圈，走红只是第一步，要想真正站稳脚跟，必须不断用作品证明自己。赵丽颖深知这一点，因此她没有沉浸在一时的成功中，而是选择用一部又一部的代表作，逐步完成自己从流量到实力的蜕变。2014年，赵丽颖主演都市爱情剧《杉杉来了》，饰演天真善良、单纯可爱的薛杉杉。这个角色与她本人清新的气质高度契合，让观众迅速带入剧情。剧中，薛杉杉从一个平凡小职员成长为霸道总裁心中的独一无二，这一设定本身就极具吸引力。而赵丽颖自然不做作的表演，则赋予了角色更多真实感。她的笑容、笨拙的小动作，完美诠释了一个普通女孩面对爱情时的心动与不安。《杉杉来了》的热播，不仅让赵丽颖积累了大量路人粉，也让她的甜美形象深入人心。许多观众至今仍称呼她为国民杉杉，这也成为她职业生涯中重要的代表作之一。2015年，赵丽颖主演仙侠剧《花千骨》，饰演女主花千骨。这部剧一经播出，收视率与网络点击量双双飙升，成为年度现象级作品。赵丽颖也因此一举奠定了古装女王的地位。花千骨这个角色对演员的挑战极大，前期是天真单纯的小徒弟，后期则因经历变故而黑化，承受极大痛苦。赵丽颖在表演中展现了极强的层次感，从少女的灵动到黑化后的冷漠与决绝，情绪转变流畅而自然，令人信服。许多观众评价，赵丽颖不是在演花千骨，她就是花千骨。这种高度契合，正是她多年来积累的演技和对角色深度理解的体现。2017年的《楚乔传》则是赵丽颖职业生涯的又一次飞跃。剧中她饰演的楚乔，从奴籍身份一路成长为坚强独立的将领，展现了女性的力量与智慧。这部剧不仅剧情宏大，人物复杂，更考验演员的体力与心理承受力。赵丽颖几乎亲自完成了大部分武打动作，多次因高强度拍摄而受伤，但她始终坚持以最真实的状态呈现角色。《楚乔传》的热播，使赵丽颖彻底摆脱了甜美小花的局限，成为真正意义上的实力派女演员。她塑造的楚乔不仅赢得了观众的喜爱，也让她成为女性励志题材的代表人物。2018年底至2019年初播出的《知否》，则是赵丽颖演技蜕变的集大成之作。在剧中，她饰演聪慧隐忍、成长曲折的盛明兰。盛明兰这个角色跨度极大，从少女到为人妻母，再到家族核心人物，需要演员具备极强的掌控力。赵丽颖通过细腻的眼神、语气和肢体语言，精准传达了角色的情感变化。无论是少女时期的聪慧伶俐，还是婚后面对复杂人情时的隐忍与坚韧，她都表现得极为自然。不少业内人士认为，《知否》标志着赵丽颖完成了从偶像小花到成熟演员的华丽转身。她不再只是观众心目中的甜美形象，而是能够驾驭复杂大女主剧的实力派演员。赵丽颖的演技蜕变并非一蹴而就，
而是多年坚持与磨练的成果。从配角时期的锤炼到主角时期的挑战，他始终保持着谦虚学习的态度。他善于观察生活，把细节融入表演中，让角色更接地气。例如，在《姗姗来了》中，他特意模仿普通上班族的小习惯，使角色更具真实感。在《知否》中，他通过眼神与停顿，把盛明兰的隐忍与智慧刻画得入木三分。这种对表演的认真与投入，使他逐渐摆脱了外形限制，真正靠实力赢得观众和业内的认可。从《姗姗来了》的甜美可爱，到《花千骨》的仙侠奇缘，再到《楚乔传》的大女主成长，以及《知否》的深沉厚重，赵丽颖用一部又一部代表作，完成了演技的全面蜕变。她不再只是观众心中的草根逆袭象征，而是凭借扎实的作品，成为当之无愧的实力派演员。这一阶段，赵丽颖的职业生涯进入了高光时刻。她不仅用作品证明了自己，更在不断挑战中拓宽了演技的边界。赵丽颖的演艺之路并不是一蹴而就的爆红，而是通过一部部作品逐渐积累人气，再由口碑转化为影响力，最终站上流量与实力兼具的高峰。她的商业价值也是在这个过程中不断攀升，成为资本与品牌眼中的宠儿。首先，从影视作品带来的流量爆发来看，赵丽颖的几部代表作无疑成为她商业价值腾飞的基石。2015年《花千骨》一经播出便迅速火遍全国，赵丽颖凭借小骨一角一夜之间成为顶流女星。此剧不仅创下收视率奇迹，还带动了网络话题的空前热度，微博、贴吧等社交平台几乎每天都有关于赵丽颖的讨论。广告商迅速嗅到她背后的庞大粉丝效应，纷纷抛出代言邀请，她从此步入了商业价值的快车道。进入2017年至2019年，《楚乔传》《知否》《知否》应是《绿肥红瘦》等剧的接连爆火，使赵丽颖的人气稳固在顶流位置。尤其是《知否》中的盛明兰，不仅让她收获了口碑与奖项，更让观众看到了她在演技上的深厚积累。这种叫好又叫座的局面，使她的市场价值呈现几何式增长。在代言选择上，她也逐渐摆脱了早期的快消品，转而与高端品牌合作，包括奢侈品、化妆品、家电、汽车等领域。赵丽颖的名字逐渐不只是演员标签，更是商业变现的代名词。其次，赵丽颖的商业价值还体现在她强大的带货能力和号召力。作为微博超话长期位列前茅的女星之一，她的粉丝粘性极高。无论是剧集上线，还是代言产品发布，她都能带动话题登上热搜榜单，形成一种赵丽颖效应。品牌方深知这一点，因此她在广告代言市场的身价水涨船高。尤其是在影视、综艺与代言形成三位一体联动时，她的影响力几乎覆盖全年，堪称娱乐圈的收视保证和销售王牌。此外，赵丽颖的个人形象与商业定位也为她的价值巅峰增添了助力。她始终保持拼命三娘的职业态度，从不以人设博眼球，而是依靠作品和敬业精神赢得口碑。这种正能量的形象让她不仅受到年轻观众的喜爱，也得到了社会主流舆论的认可。品牌在选择代言人时，往往看重的不仅是流量，更是公众形象的正面性，而赵丽颖正好兼具这两点，因此成为最受欢迎的广告代言人之一。她的影响力更延伸至国际舞台。随着中国影视剧在海外传播，赵丽颖的代表作也赢得了海外观众的追捧。《花千骨》《楚乔传》在东南亚、日韩等地热播，她本人也成为出海明星的代表。这种跨文化的影响力，使她不仅是国内市场的宠儿，更是品牌拓展海外市场的理想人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赵丽颖在商业价值巅峰期，并没有完全沉溺于代言与流量，她依然保持对作品的专注。
这种选择进一步提升了她在娱乐圈的稀缺性。相比一些过度消费商业资源、逐渐消耗公众好感的明星，赵丽颖的作品优先让她在人气与商业之间找到了平衡点。也正因如此，她不仅拥有短期爆发的热度，更具备长期稳定的商业价值。总的来说，赵丽颖凭借坚实的作品积累、超高的人气基础以及鲜明的正面形象，成功在娱乐圈达到了商业价值与人气的巅峰。她不再只是一个从农村走出来的逆袭女孩，而是资本市场和观众心中共同的黄金招牌。这一阶段不仅彰显了她个人努力的成果，也证明了她在娱乐产业链中的不可替代性。赵丽颖虽然在事业和人气上都达到了令人艳羡的高度，但与顶流身份相伴而来的并不只有鲜花和掌声，还有不断的质疑与争议。作为公众人物，她的一举一动都被放大审视，而这种聚光灯下的生活，既成就了她的辉煌，也让她承受了常人难以想象的压力。首先，关于外形的争议几乎贯穿了她的演艺生涯。早期，赵丽颖因圆润的脸型被批评不够女主香，即便后来凭借《花千骨楚乔传》走红，也仍有人质疑她的外貌与古装美人的既定印象存在差距。网络上甚至出现过赵丽颖长得不适合大女主的讨论。尽管她用作品和角色回应了这些偏见，但类似的声音依然不时冒出，成为伴随她成名之路的逆风。其次，赵丽颖的演技同样曾备受争议。在走红初期，部分评论认为她的角色模式化，尤其是古装剧里常见的天真少女或坚韧小白花形象，让人质疑她是否具备足够的戏路宽度。即便是在《知否》中凭借盛明兰一角获得认可，也依然有声音称赵丽颖只适合古装剧，现代剧不够自然。这些评价虽然苛刻，但在某种程度上也鞭策她不断突破。她后来尝试了电影、现实题材剧，逐渐拓展自己的演技边界，用事实逐渐打消了外界的偏见。此外，赵丽颖的婚姻与私生活同样是争议的焦点。她与冯绍峰的恋情、婚姻以及离婚，几乎始终处在舆论的漩涡之中。从闪婚到离婚，外界的解读与猜测层出不穷。有人认为她在婚姻中过于理想化，也有人质疑她的选择是否影响了事业发展。事实上，赵丽颖始终低调处理个人问题，极少主动回应负面传闻，用沉默与专注事业的态度回应流言。这种做法虽然让部分网友觉得冷漠，但也让她逐渐在娱乐圈树立起一种理性、成熟的形象。不可忽视的是，赵丽颖的粉丝文化也曾引发过争议。作为顶流艺人，她的粉丝数量庞大且凝聚力强，但同时也伴随着网络对立。部分过激粉丝在网络上与其他明星的粉丝发生争执，导致赵丽颖被卷入舆论对抗之中。虽然这并非她个人的行为，但作为公众人物，她不可避免地承受了外界对粉丝群体失控的批评。这也是顶流明星普遍面临的难题：如何在维持人气的同时，避免因粉丝行为影响个人口碑。更深层的争议在于，她作为草根逆袭的代表，也常被拿来与科班出身的演员比较。有人认为赵丽颖没有专业训练，靠运气走红，也有人强调她的努力才是关键，是从0到1的励志样本。这种两极化的声音，某种意义上反映了大众对演技与背景的长期讨论，也使赵丽颖的形象被赋予了更复杂的社会意义。她不只是一个演员，更是机会平等、坚持奋斗的象征，而这种符号化的意义，注定会引发褒贬不一的舆论。尽管争议不断，但赵丽颖始终用自己的方式回应，她很少与流言正面交锋，而是把重心放在作品与角色之上。她似乎明白，在娱乐圈里，回应再多也不及一部好作品来得有说服力。正因如此，
每一次她带着新角色出现，观众都能看到她的成长，而那些曾经的质疑也逐渐被越来越多的掌声所掩盖。总体而言，赵丽颖的争议与质疑，既是她作为顶流的必然代价，也是她成长道路上的磨砺。正是这些外界的声音，塑造了她如今的坚韧与清醒。她没有被质疑击倒，反而在一次次舆论的考验中淬炼出更强的自我。这一部分的经历，让她的形象更加立体。她不是完美无缺的偶像，而是一个在光环背后同样经历坎坷、承受压力的普通女性。在娱乐圈，明星往往被赋予一种完美化的公众形象，他们的笑容、穿着、言谈举止都在镁光灯下被无限放大，甚至被粉丝与大众塑造成一种理想化的存在。赵丽颖同样如此。作为顶流女星，她身上背负的不只是演员的身份，更是一种社会符号。然而，真实的她与外界所期待的完美偶像之间，始终存在张力与矛盾，这便构成了她职业生涯中不可回避的较量。首先，赵丽颖的真实性格与外界塑造的形象并不完全契合。荧幕上的她常常是坚韧、温柔、善良的化身，无论是花千骨的小骨，还是知否中的盛明兰，都充满了理想化的特质。观众因角色而爱屋及乌，把这种完美投射到赵丽颖本人身上。然而，在现实中，她更接地气、直率，不善辞令，甚至在一些公开场合因为言辞简单而被调侃为情商不高。这种差异让部分观众觉得赵丽颖和我们想象的不一样，从而引发了人设崩塌的讨论。其次，赵丽颖的公众形象一直被主流媒体定义为草根、逆袭拼命三娘。这种定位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帮助她积累了好感度，但也带来了新的问题。当她稍有休整，或者选择减少产出时，就会被质疑不再拼命，失去斗志。公众往往习惯于把她放在不断努力的叙事框架里，却忽略了她作为一个普通人也需要休息与生活的真实需求。赵丽颖在采访中曾坦言，她也希望拥有属于自己的安静时光，而不是永远作为打工人偶像活在大众的期待中。第三，赵丽颖在婚姻与母亲身份上的选择，也凸显了真实与公众形象之间的矛盾。大众一方面希望看到她在家庭中幸福圆满，另一方面又要求她保持事业至上的女强人姿态。当她选择结婚、生子时，被部分人批评为事业心不够，而当她离婚回归职场，又有人指责她家庭破碎。这种双重标准实际上反映了外界对女明星的不合理期待，既要完美的家庭，也要顶峰的事业，却很少有人真正理解她作为女性个体的真实处境。第四，赵丽颖与粉丝之间的互动，也是一场真实与公众形象的拉锯。她并不是那种善于经营人设、与粉丝亲密互动的艺人，她更多的是专注作品，很少主动制造话题。但粉丝对她的期待往往超越了作品层面，他们渴望看到温柔体贴的颖宝，渴望她回应关心，展现情绪。这种期待与赵丽颖自身的低调性格之间，难免会出现落差，从而引发粉丝的不满甚至脱粉。事实上，这种落差并非赵丽颖有意为之，而是她坚持做真实的自己所带来的必然结果。然而，正是这种真实与公众形象的冲突，反而让赵丽颖的个人魅力更加鲜明。在娱乐圈中，有些明星会选择完全迎合公众期待，打造出一个高度一致、完美无瑕的人设，但一旦出现裂缝，往往便是人设崩塌的舆论危机。而赵丽颖并没有过度包装自己，她让观众看到的是一个既努力又倔强，有时沉默寡言，有时不善言辞，却始终坚持初心的普通女孩。这种真实虽然会引来争议，但也让她的形象更加立体和可信。更重要的是，赵丽颖通过作品与经历不断证明，
公众形象可以被讨论，但她的核心价值永远在于演技和作品本身。当大众开始从颖宝人设转向赵丽颖作品的话题时，她的真实与公众期待之间的张力反而转化为一种新的力量。观众逐渐明白，赵丽颖并不是一个被符号化的偶像，而是一个在光环与质疑中依旧坚定走自己的路的女演员。因此，真实与公众形象的较量并不是一场必然的对抗，而更像是一种磨合与平衡。在这场较量中，赵丽颖选择了不去迎合所有人的期待，而是用时间和作品去赢得尊重。她的真实或许并不完美，却也正因如此，才显得格外珍贵。经历了从草根逆袭到人气巅峰，再到面对争议与质疑，赵丽颖的成长轨迹已经成为娱乐圈最具代表性的励志故事之一。但对她而言，过去的辉煌并不是终点，如何在未来找到新的突破与方向，才是最值得关注的课题。首先，作品层面的自我突破仍然是赵丽颖的首要任务。过去10余年，她凭借古装剧积累了庞大的观众基础，《花千骨》《楚乔传》《知否》等作品奠定了她的大女主地位。然而，随着年龄与阅历的增长，观众对她的期待也在发生变化。她不能永远停留在少女与坚韧小白花的角色中，而是需要更多挑战现实题材、社会题材甚至艺术电影的机会。事实上，她已经开始尝试转型，例如在现代剧和电影中的探索，显示出她希望摆脱固有印象，向更具深度与复杂性的角色进发。这种转型虽然艰难，但也将是她未来演艺生命延续的关键。其次，赵丽颖需要在事业与生活之间找到更健康的平衡。作为顶流艺人，她长期处于高压状态，几乎所有行程都在媒体与粉丝的注视下完成。然而，她也是一位母亲，更是一位独立女性。在未来的发展中，她如何在事业上保持稳定输出的同时，兼顾家庭与自我成长，将直接影响她的长远发展。观众对她的关注不再仅仅是能不能带火一部剧，更在于她是否能通过角色与生活展现出更丰富的生命厚度。第三，赵丽颖的国际化发展同样值得期待。随着中国影视剧在全球的传播，越来越多的中国演员开始进入国际市场。赵丽颖的作品已经在东南亚、日韩等地积累了人气，而她本人也具备向更广阔舞台迈进的潜力。如果能够与国际导演合作，参演跨国制作，她的演艺生涯将迎来新的高度。这不仅是个人的突破，也将赋予她新的文化意义，成为中国演员走向世界的代表之一。第四，未来的赵丽颖还需要面对的是如何延展自身的影响力。作为一位拥有庞大粉丝基础的女星，她的商业价值毋庸置疑，但如何让这种影响力超越商业代言，真正沉淀为社会价值，才是她进一步提升公众地位的方向。例如，参与公益活动，关注女性议题，推动社会正能量的传播，都会让她在光环之外拥有更持久的意义。赵丽颖的草根出身，使她与普通人之间有天然的亲近感。如果能将这种力量延伸至公益与社会责任，她的形象将更加深刻而长远。此外，赵丽颖未来也可能迎来全新的身份转型。许多演员在经历一段黄金时期后，会尝试跨界，例如导演、制片人，甚至投资人。以赵丽颖的阅历与资源，她完全有可能尝试从台前走向幕后，参与作品的创作与把控。这不仅能为她提供新的事业舞台，也能帮助她摆脱年龄和市场偏好的限制，使她在娱乐产业链中占据更主动的位置。当然，未来的道路并不会一帆风顺。作为公众人物，赵丽颖依旧会面对来自流量、舆论、商业利益等多方面的挑战。但过去的经历已经证明，她具备极强的韧性与学习能力。
无论是早年被质疑外貌、演技，还是后来经历婚姻与生活的风波，她都能一次次用实际行动回应质疑。正因如此，外界普遍相信她在未来依旧能够凭借不懈努力，找到属于自己的新高峰。总的来说，赵丽颖的未来道路既充满挑战，也满是机遇。她已经不再是那个仅凭一部选秀节目闯入娱乐圈的农村女孩，而是一位经历风雨、积累荣誉，依旧保持初心的女演员。未来的她或许不再只以流量女王的身份示人，而是以更成熟、更多元的姿态，继续在中国乃至世界的舞台上书写属于她自己的传奇。